哥哥，如果没看错的话，这里就是齐国的边境了。就是这儿？那齐国接头的人呢？让我先搜索一下附近的人。谁？探长。 哥，啊，你好像受伤了。啊，哎呀，哎，哥，快来坐下，快坐。不好意思啊，哥，来，我看伤口。啊，没事，没事。哎呀，哥，伤的不轻啊。那这样的话，齐国路途遥远，还是让弟弟一个人去送信吧。嗯，那怎么能行呢？这里临近齐国边境。 经常有敌探出没，我这做大哥的又怎么能让弟弟一人独自前往？哎，要去也是我去。你看你现在怎么这么不爱惜自己身体呢？啊，再说弟弟已经长大了，可以自己去了嘛。兄弟，此言差矣。有道是兄弟同心，其利断金。<笑>所以个屁呀！啊，你们好赖话听不懂，怎么回事啊？ 腿都撤成这样了，你跟我姑父把钱雇佣什么？你在这雇佣啊？我怎么就叫雇佣？我不管哈，你要恩怨雇佣，你挑头房价雇佣去啊！你说什么？我自己去齐国赏钱，我也自己领了。哎呀，哥哥，我跟你说实话哈，我最近跟你出门执行任务，我觉得有些丢人。我先不用说别的，就说你这个代号，你叫点什么不行？你管自己叫忧郁的萨克斯风。 干什么？你让大家看看，你除了脸长得像萨克斯，你哪里忧郁了？呸！臭不要脸！你让大伙儿评评，你瞅瞅你叫什么名？叫等爱的随敬女孩啊！哎呦我，还等爱的随敬女孩？我看你啊，就是个等出来的丧门老娘们。 我给你讲吧，哈，我去不了，你也别想去。切，还真有意思。我现在就走。哎，情报在我身上。情报在你身上，那能怎么样？哥哥，可阴点。这玩意儿你靠。我刚逗你玩，你不能听不出来吧？没听出来？不，你平时挺时闹的，不是吗？来，哥哥，我给你打打伤口。乐于了。行，啊，哼，你想自己去是不是？拿情报自己去。我告诉你，我不去，你也去不了。你可别忘了，哼哼，大王临出门前，把情报的接头暗号交给我了。哎呀，想要吗？哎，我扔悬崖底下，我也不给你。 愣圆了，看不着了。那这么说，锦囊给的暗号你是都已经背住了？根本没看过。你说什么？你彪吗？你脑子什么做的？左边是沙，右边是水泥吗？混在一起就是个混凝土啊！啊！ 哎呀妈呀！就小胜教了我，姓马苏苏，你这那个兄弟，你走，你忙。别，客官，他给你会儿给你扶进去了。来，客官里面请。哎呀！没有事啊，没事啊。哟，这位客官怎么了？受伤了吗？怎么，二位说，每当我看到。
到男人受伤的时候，心里就会克制不住对他的爱慕。你看看人家长得漂亮，心地还这么善良。来，小姑娘，你没有字儿，别控制哈，你尽情的爱慕我哈。没有。哇哦！不，你别看哈，我这身上满哪浑身都是伤啊，你就爱慕吧。来，你身上那点伤算什么？那还叫伤啊？哦，是吗？反正都是皮外伤，你看我哈。我这都是内伤，我使点劲儿能给肠打成蝴蝶结。哇哦，你好厉害哟！你真豁上年老脸啊啊！你非逼着我出大招吗？小姑娘，过来，你信不信？我一掌给自己拍残了。来，我现在就给你扇一个面瘫给你看看啊！咱再来一个反手的啊！这，你可真行啊！为了跟我争，面瘫这种江湖绝学都用上了哈。好，那么现在我只好自废武功。哼！哎，飞没飞啊？当然飞了，今儿死大胳膊都打断了。送情报去吧。凭什么我去送？你脑让自己打刺了吗？啊？凭什么？你以自废武功还能打得过我吗？哎呀妈，哥，我没看出你现在心眼要悬了，这不是吗？哎，还有没拿着？来，赶紧是这么的。我胳膊断了，我怎么拿？让你拿。我不拿。拿不拿？我拿。拿。我拿哪拿？我来拿。那你到底是谁呀？我就是魏国的特工，代号牡丹白。哼，这次来就是为了截取你们手中的情报。我一人把咱俩给玩死了。妖孽，我等你很久了。六脉神剑。哎不，刚才刚怎么回事？刚你叫什么啊？这是不是这个彪是谁呀？我就是来自齐国的超级特工，你们这次情报的接头人，代号是英雄，小安都等你呢。代号是，哎妈，大哥，我都这样了，赶紧说吧。怎么还卡上碟了呢？代号是，哎妈，我懂了，他代号就叫是。哎，英雄啊，你刚才你这儿再打一遍呗。俺俩都没看清。往哪儿打？那个，你看谁脸长，打谁呗。那位施主，六脉神剑。